这些是从这面砍下来的雪花饼，然后这个是薄脆，这个是小雪人儿，看它啊，就这个老好听了。没忍住，呐。这上面表面一层是霜，下面从这里全是雪花冰，然后这几个大坨的也是雪花冰，这个是霜，老厚一层的，这个能吃出踩雪声，这是纯霜。看这霜厚不厚？霜的口感很好，喜欢带点颗粒的，这都是霜。粘我嘴上了，哎。啊，撑死我了都！